政壇的焦點，爭取要來選總統的郭台銘到北京甲美國的總統川普來會談。郭台銘是再一次來展現霸氣，說要組一個勝利者聯盟為人民來打拼。針對韓國瑜去中聯辦，郭台銘說他是反對的，他說他插都不插這個中聯辦。另外，韓國瑜的太太李佳芬做官議員時的秘書丁建庭洪推薦做高雄港土地開發公司的總經理，洪質疑是加薪變高官，說他不願意將做政治的鬥爭品提出到市場，韓國瑜也準時了。在一頂美國和中華民國國旗的帽子走入北京，跟川普總統會談50分，鴻海董事長郭台銘對這次家己方面真有自信，民主发文想要调查看各种政党甲色彩，胜利者联名为台湾拍拼，对着争取参选总统再度展示霸气。伊伫美国时，佫表示高雄市长韩国瑜去中联办，伊是反对的。伊认为香港甲台湾无共，台湾甲中国是对等的。一透早到议会接受市政总咨询的高雄市长韩国瑜，伊是针对假韩粉的议题再次攻击。支持韩国瑜的名义去攻击不同意见的人，这怎么可以？李彦秋、唐湘龙、黄光芹、罗志强，甚至赵少康，这种攻击下去，根本就不再帮韩国瑜，是害韩国瑜。另外，新北市前市长朱立伦下早参加松山主会堂的活动，伊表示讲，一个球队若是干那靠一位明星球员，是拍袂赢的。一个球队如果只靠一位明星球员，是打不了胜仗的。所以全党都要用这样的一个想法。那也东来太阳各自拼关家，每一步拢想要争取更加多选民的认同。